咱多长时间没吃烤鸡了？想吃烤鸡吗？中午做点烤鸡呗。那我做鸡呗。我刚好买鸡了，全款买的。这广的真没白接，鸡都敢全款买。看看这宋大佛。简单的食材更得下功夫。做好味就是做好。刚才一抽，非常之完美。不只有鸡翅、鸡爪，还有小鸡子、鸡肠子，还有大鸡腿，鸡腿也挺好。走，开烤去。这啥呀？这是我秘制的蘸料。太香了！哎呦我去！带劲吗？哎呦！哎呦我去！还给我们了，我帮你，对，我帮你，我上手吃，拿碗筷。哎呦，哇塞，哎呦，有声锅巴。哎呦我去，真行啊，东门头在那造了。哥哥，你来看看我干啥？这是虾滑，全鸡里去。吹气儿了，我。哎呵呵呵，真胖乎。可算来了，我这骨头都要缩了没了。哎呦，这回要吃俩，一个不够。看看，哎呦，这么多啊！哎呦，这烤老满足了。啊，这里还有好多东西呢。哎呦，这咋馅儿啊？你看看。你把翅尖也吃了，你给大厨留的。大哥，你跟那个给我留，你尝点这个也香。鸭肠、鸡爪子，全鸡宴怎么能少得了这个？火鸡宴。小罐子都一起进去了。这菜太适合晚上夜宵，配点小酒了。鸡尾酒呗。不是，还鸡呀。